各位观众，欢迎收看节目频道。今天是2019年的12月1号。我们今天呢要来跟大家介绍的是，不是青蛙。Hello。我们打算要跟大家介绍的是这个，这个是女王鹿角蕨。我们呢现在女王鹿角蕨呢已经，给大家看，长那么大。那我们准备呢要把它重新上板。那刚刚上板的时候呢，发现了这。把它拿下来的时候呢，发现青蛙跑掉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我们就当场呢示范呢，来给大家看看。我们先看一下呢，我们这个鹿角蕨啊，我们这个鹿角蕨呢，之前呢也上板，那上板的影片呢，我们连接放右上角给各位参考。那经过了很久，不知道多久啊，有一年了吗？可能好几个月，快一年了。你看，现在已经长得这么大。那这个板子呢？你看这个板子呢，叶子呢已经快比板叶片呢已经比板子还大了哦。因为它越来越大，到时候这个板子呢覆不了了。它的板子呢，它到时候会这样子覆到这后面来。然后呢，这个板子小板子呢，上面其实还有一些根在，所以我们不打算拆它，我们打算呢将下面这个大板子呢，我们直接把它附在上面去，然后呢一起把它固定。那这个我们先把这个鹿角蕨放旁边。我们准备呢冲击起子。那这个冲击起子呢，你准备使用这个4mm 的一个钻头。我们大概从这个位置再钻下去。大约中心点的位置钻下去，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将这个旧的这个板子的这个铝线啊，之前我们是用铝线，我们把铝线拆开。再来呢，我们要将这个三mm 的，因为我们用四分的钻头，这个是3mm 的一个铁丝，因为接下来我们的板子比较重厚重，所以呢你这个需要用到铁丝，因为铝线的话可能怕承受不了它的重量，到时候呢可能会掉，所以呢我们改用铁丝。然后呢我们铁丝呢这样子固定，像这样子。好，那再来呢，大概稍微弯一个形状，弯一个弯弯的勾勾出来。 OK， 这样子我们就完成了，有没有？这样子它就已经这样，它就固定住了。那我们接下来这后面的这个弯弯的位置呢，你就找后面的位置再勾上去就可以。来，我们再来示范一个给大家看。这次呢，我们把距离呢再拉近一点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把这个拆掉，拆掉后我们再拉近距离示范给大家看。那昨天刚好呢，有花友在跟我问我说，这个女王鹿角蕨大概长了什么样子？那刚刚好。我刚好要换板子，因为这板子已经太小了，不够了哦。给大家看看，好，我们把距离拉近点来示范。那我们刚刚电钻呢？啊，我们这边有一个洞，这边也有一个洞。接下来，我们用这个铁丝，这个是铁的支撑力比较强。啊，当时我们是因为这个板子比较小，所以我们用铝线。那现在呢，经过了几个月，哇，没想到它长这么快。好，穿过去，给大家看一下，穿过来了啊。然后呢，穿过来之后呢，我们用老虎钳，随便大家折一个方向，把它折过去。再来呢，
这个位置呢，我们就是往下折，然后呢，把它弯一个弯度给它，要弯，因为我们到时候要勾东西用的，后面要勾在板架子上，所以呢，你知道这样子就 OK。如果你觉得不好看，你就自己再稍微调整一下就可以了。那接下来呢，就之后呢，这个板子我们不拆呢，它的到时候根呢，它会沿着这个旁边呢，哦，生长，就随便它生长就可以了。那我们今天呢，影片就示范到这边。未来各位有兴趣的话，要换板子的朋友呢，你可以参考参考。感谢收看，再会。